在饭店里饱餐一顿出来，在屋里头挺凉快的，一出来火辣辣的，发现没？哎呦天哪！征求一下你们意见呗。咋的了？时间还早，咱们溜达溜达呗。溜达呗，天儿这么好是吧？上步行街，这俩孩子又熊他姥爷给买了好吃的。咱走吧。咱俩可好吃，就是就是那个。我不吃了，你吃吧。我想上。咱爸他们走啊？嗯、啊，我爸得回去。好呀，拜拜。咱们走了，那你跟大成一起回去吧。拜拜。嗯、孩子这边热闹，咋的？想扭两下子啊？啊？马上过端午节了，看这五彩绳多漂亮。今年就别买了啊！俺家去年买的时候快递延误，过完节之后到的，今年就分给你了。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不是一年用一年的吗？你问他今年卖完，明年卖不卖？一句话给我怼到无言以对了。我家那顶都带小粽子，可好看了。这不让摆摊了吗？应该是。你看那个串炉子都收进去了，新疆二串的家。啊。完了，不热闹了啊。嗯。我觉得这块摆应该很正常呀。这边有个淘气堡，一会儿萌萌翘翘看见能不能跑上去玩呀？不能了，他俩会觉得幼稚的。我想玩，我是弱智吗？我不能让你上，超重了，超龄了还。小李同志带俩孩子去逛两元店了，我跟着我姐、我妈、俺们仨在这逛了一圈了，还没出来，咱不知道挑啥呢。买啥呢？他俩？你俩一定想象不到，他俩买了多少钱的东西。你竞猜一下，五十，嗯，正好。因为他俩选的不是两块钱的东西，一直让我都懵了。我这铁娃不买了吗？没买呀，放家了，没给我拿的。给你妈这装进去，笑笑。哎呀，他要是整玩的东西，不带管这些事儿了。买了这么一大堆东西，就你那玩意儿是有用的。你看他俩，都买这玩意儿，这孩子就没意思了。我不能跟他联系，刚才我们进去的时候就说这俩孩子净买没用的，老板说了一句，孩子挣的里能买啥有用的？那买的啥呀？哎呀，咱走吧。他那扇子八块呢。两元扇子别买，到时候大刀刮。打广告的。我现在有个深刻的认识，两元店都快逛不起了。不是，人家写的两元店哈，现在基本上里面不全是两元的，还有多元的那种。他那顶上写的两元多元。不是，就是顶上只写两元店，它里面也有贵的。现在不是防雷、防火、防闺蜜了，还得防两元店了。不是，是防孩子。我作为一张小李同志在里边待了一会儿，然后跑出来，啥意思了？他这付钱的付不起啊！咋的？现在兜里一百都没有啊？有啊，那不就他掏吗？不是我进去我掏了吗？你们不是经常问我俩来延吉旅游住哪方便吗？那可以住到这儿步行街位置。我这走过来一道，看好几个宾馆。就这样的宾馆、酒店啥的，也就一百多块钱，就是不是节假日的时候。整个步行街这一趟，你看这不全都是吗？那边有个商场是千盛，然后可以逛逛这个步行街，再往前面就是百货大楼市中心了。其实延吉地方不大，这还有地下商场，下面美甲啥的都有。小李同志过来买鞋，全场30，想买双拖鞋，平时在店里边穿。皇帝是不是给你介绍上他家买的？嗯呐，你看这顶写的啊，长征版一次充电400里，从咱家到咱老家300里，咱俩买一个车回咱老家了。你别在那闹了，行吗？真的，你看，咱俩骑一天到晚上到咱老家，完住一宿，第二天再骑过来再用一天。就是说，咱们不一定非要坐动车，或者说坐大客车，或者是开车，咱骑电瓶车在外能去。你可不歇着吗？赶紧走，到老熊咱妈了去，要买什么臭屁包？咱妈给买了，你看咱那摔上了。捡起来真的，哎呀，这里面怎么有液体呢？这个是什么是臭屁包啊？不应该想了，
他们有臭味吗？你俩就坑吧，你这今天这是晚上从饭店出来先坑他姥爷，完了刚才那上那两家店坑一顿我，这家又坑他姥一顿。那我跟他一，你别坑了，你整那玩意儿吓人倒怪，你这撇大道再吓到人家。那走吧，这玩意儿好像咱们小的时候玩过。我咋没玩过呢？就是咱们姑姐来造气儿一下爆了。